睇完之后记得 CLSS like share 留 comment 同埋订阅我哋嘅 channel， 多谢大家。防水环保袋$9。黄色的防水收纳袋$5一个。这款 Nike 旅行袋$15一个。蓝色的折叠环保袋$5。冲花盒$5一个。西装袋$3。冰毛巾$10。呢款密实盒$3。渐变色嘅水樽$10一个。矫正坐姿的坐垫$89。逗猫棒$19一盒。高钙全脂奶粉$19。益生菌$69。吸色纸$19一盒。蒸汽眼罩$15。另外呢款蒸汽眼罩$49。长方形嘅收纳盒$9。另外呢款收纳盒$5一个。洗头水同埋护发素套装$69。呢款洗衣液$20。另外呢款洗衣液$25。洗手液$3。呢款用嚟榨果汁嘅水樽$5一个。蓝色嘅拉链旅行袋$9一个。粉蓝色的拉链冰袋$15。啱洗户外用的换衫帐篷$29。沙滩垫$20。Snoopy 的斜孭袋$5一个。洗车拖把$39。呢款好长嘅夹$9。抹出用嘅水刮$5。啱晒喺屋企用嘅头巾$5一个。
啱晒攞去旅行用嘅一次性浴巾$3。透视款嘅散纸包$3。海绵宝宝箍上$19。收纳袋$2一个。啱晒户外旅行用嘅帽$9。用来放西装嘅套$3一个。头巾$3一包。多款嘅保温袋$5。磁石窗帘绳$9。拐杖凳$35。钢线衣架$10。小心台阶嘅贴纸$5一张。呢款自动遮$29。用嚟放雨遮嘅袋$9。老花眼镜$2。呢款蜡龟刷$3。撩耳仔嘅套装$3。花花图案嘅靓料环保袋$5一个。呢款俾手机用嘅指环扣$2。粉红色嘅斜孭袋$19一个。透明款嘅收纳袋$3。平板支架$9一个。保鲜膜套$5一包。海绵宝宝的折叠环保袋$9一个。粉蓝色的旅行袋$9。日本製0.01安全套$50,000。呢款射篮游戏嘅玩具$29。用嚟装行山杖嘅脚$9一包。呢款得意嘅物仔$9一对。呢款宝可梦嘅卡$15一包。
呢款杀虫嘅药$9一盒。睇完之后记得 CLSS Like Share 留 comment 同埋订阅我哋嘅 channel， 多谢大家。